大别墅，只要能找到跳闸的原因，钱不是问题。总闸时不时的会跳，就是这个闸，是个漏电保护器，人不在家的时候自己就跳了，然后有时候跳了还合不上，他们都怀疑是电闸不好，想准备换电闸。这些分的漏电保护器还没有跳的，实在搞不了了，让我过来看看能不能给他找出原因。每次都跳这个，就是这些不跳。这些都不动。断电了啊！用电笔验电，确定拉下闸来以后没有电了。把保护罩拿下来，拆下零线，拆主零线。因为修过很多这样的现象，都是零线漏电导致的总闸时不时的跳，所以先测一下这个零线与地线之间是不是有漏电的。漏电，但是不严重，还不是100到头。电闸是断开的，测电闸上面这些进线，你测的多多少少都显示漏电，因为它有回路。这么样测没有意思，因为有的闸零火线是断开的，有的它们的零线是连在一起的，它们的零线排，所有的零线都压在了一起，直接测这个零线排肯定是漏电的。这么多零线，哪一路在漏电呢？现在测的漏电不严重，不代表它真的不严重。从哪里开始查呢？想了想，还是得拆这个零线排，挺麻烦，不拆又找不出来是哪一路在漏电。您说找出最有可能漏电的那一路，这个可不一定。空调的2路中央空调，直接拆吧，在这里想没用，先一路一路往下拆。我是准备拆一根测一根，看看拆下来这一路零线与地线，不会这么巧吧？这一根就是漏电的，这运气无敌了，一针见血呀！再测这个零排，轻微的漏电，那还是有漏电的。这个漏电不至于跳漏电保护器，这个漏电很轻。你看，再测它越来越小，这是个什么电器在放电呢？那就找这一路零线和哪一路火线是一块的，找它的回路，也可以直接测漏电。零线漏电，火线都摇哈，一下就测出漏电了。这一路不漏，就第一路，这个是空调的，空调它还没问题，就第一路。测其他这些电路还都不漏电，一个漏电的都没有，就这一路火线漏电和零线一样的，那它们两个就是一路呗。把主零线接上，就这一路线不接，送上电，看哪个房间没有电。像那些分漏电保护器，如果电路有问题，它会跳分闸。2个空调也是单独的，就是单独下的线。除了这一路，所有的闸都合上了。每一层楼还有分配电箱，现在就找那个没有电的配电箱。看电闸还得打开这个螺丝，这么麻烦吗？那可以这样判断，直接按漏电保护器的实验按钮，如果它跳了，证明这个配电箱有电；不跳就是没电。可以看一下，一按跳了，这个配电箱是有电的，这就不是它。还有一个配电箱，你看漏电保护器实验按钮它就不跳，就是这个配电箱没有电。打开外盖，确实是没有电的。可以测一下漏电，拉掉这个总闸，测零火线与地线，是这个配电箱在漏电，零火线都漏。那我把这些分闸都一个一个拉下来，一路一路测，测的这一路线是漏电的，其他这几路都好。也是老方法，一个插座一个插座的拆开，测量找出了哪一段线在漏电。测的漏电的这一段，装修的师傅也在，他说这一段线曾经被打到过，这个他来处理。另外，我是主要怀疑空调线路、中央空调外机电路有漏电的地方，所以我把2路中央空调的主线拆下来了。那就摇表摇一下，先看这一路。其实咱们说测漏电，
摇表是最好的，比万用表要好。这一路线还行，其他2根，一共3根火线。这一路无论零线和火线，对地线都没问题。看另一路，这是其中的一根火线，火线与地线，看怎么样？不行，摇的2兆欧左右，这个绝缘有点不好，那这个线有问题。其他2根线绝缘也不是太好，这个黄线绝缘比较差，表针往上走是正常的，结果它是往下走到 1.5 兆欧左右。来看这个中央空调外机，电线是顺着管道走的。有修空调的师傅，你看一下他缠这叫什么带，应该从下往上缠，他这么样缠就是为了更好的接水，下雨往里接水。另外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接头，当时下的线不够长了，接了一块。这个胶带没破皮，没有进水，看着还行。这台空调正在运转，这个线路是好的。我打开这台空调外机，哎，我没有看错吧？这台空调用的220的电，哦，还真是220的输入电源。再往下就是变频喽，整流、滤波、变频、逆变，然后输出给变频压缩机，这也是个电机。没想到能看到空调的变频电路，虽然我还看不懂，因为我最近看这本书上也有，除了工业变频器以外，还讲到了空调的变频电路，和工业变频器原理差不多，都是一套整流逆变控制压缩机电机。它这里给出一个原理图，也是输入3项电，经过整流、滤波，然后逆变给空调压缩机。下边这些主控电路，虽然我现在还看不懂，慢慢来。接着看这个电线，这个黄线和绿线就没用，没往上接。刚才测的黄线漏电，不应该呀。现在用万用表测这个空调的零火线与地线，都是不漏电的。哦，下边贴了一个绝缘电阻，如果测的在1兆欧以上，不是机器的故障，是正常的现象。这下面说漏电保护器，普通的漏电保护器会误跳、误动作，得用高谐波的漏保。咱们的普通的漏电保护器不能用吗？那这个线头没接，跟变频器没有关系。在这测一下这个线头，摇表一摇还是1兆欧多一点，两头啥也没接，这个线绝缘是不好的，所以这个黄线的那一头不能接电路。空调电路本身是没问题的，我这还掀开看看，就跟能看懂似的。那是不是它这个接头有问题啊？导致这个黄线漏电？扒开线头没问题，接的都很好，绝缘也很好。现在再摇一下这个线，这个线还是不好，出问题的地方不知道在哪里。反正这个黄线不用了，这样应该就没问题了吧？只能说再有问题再找我呗。那这样剩下的问题就不是问题了吧？